大家好，小张又来赶海了。昨天晚上大风啊，今天的风还没有停。听说刮风啊，沙滩上都会有货。走吧，我们去看看。开始干啊！把手套戴上。哎呀！长长的，已经钻进去了。你看地下这个沙包啊，就是它鼓的。出来吧！哟，还不小呀，它那个腿不少呀。哇，你看，出来，别进去了，长腿啊！哇，这只身材特别的美妙啊，看特别漂亮吧？这一只不错呀，这只个头不错啊，带着了，放桶里面。下面没有了吗？会不会有同伴啊？没有了。哇，前面又一只，哟，这只大爆头！我的妈呀，我的妈呀！哟，哇，脑袋直接，嚯，这只好凶啊！哎，吸上我了。哇，这只很大。哦呦，我的妈这！哎，它吸盘吸着我了啊！这东西吸人的那种感觉是。那种跟过电似的哈，有点酥酥麻麻的。哇，这只脑袋里面肯定有黄，你看，哇，很有劲啊！这一只八爪鱼，不错呀。哇，可以啊，这只大，带着。还有海胆，没有什么也没有进，今天不多呀，我看人不少。而且也不乱凑。你现在走了？捡了一个海星，还有一些敲的海蛎的。前面一个大石块，哇！翻起来下面有货，八爪鱼，哇，游了！这个是短腿，特别漂亮这一只，你看，哎呦，哎，哇，直接开花了，这只好漂亮，吸着我，看，哎呦，拼命的呲水，哇，很有劲这一只，你看拿出来变色了，颜色会变深，你看。这只可以啊，短腿的，带着了。呀，过来这边发现一个，哎，毛蛤蜊，哦，是个活的，你看它这上面还有肉，还行啊，个头不小的，带着。看看石头下有没有惊喜啊？嘿，有那个小虾哎。哎，哇，这么大个石头没有东西，这个好大，下面看看。哦，哎呀，有没有东西啊？哎呀，哎，八爪鱼，哇，哎呀，下来，哎，别走，吼，一只八爪鱼，哎，哈，收获啊，哎，下来。太猛了！这是什么？那边，大爆头，哎呦，出来，呦，不要伤到你，这是大，哎呀，哇，好大的一只，不错，快放起来，今天八爪鱼太多了，这个。空如也，
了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这出来时间不短了，看看八爪鱼不少啊，都是爆头，哇，回家有的吃了，可以啊。好，我是小张，晚上我们搞个小夜宵吃一吃。然后这是在超市买的那个藤椒火锅麻辣鸡丝儿，哇，感觉这个东西会很好吃吗？我还准备了一些海鲜。 东西不多呀，下面还有一个一个蔬菜包，还有一个发热袋。好，我知道怎么弄了，是调料吧，放在最底部。这是蔬菜包，打开放进去。就是这点鸡丝啊，不多呀，这点鸡丝放进去。 这是我准备的海鲜，感觉准备的有点多呀。这边还有海螺肉、八爪鱼的腿，这是蛤蜊肉，感觉要放不开了呀。那海鲜咱们就少放一点吧。这是这个粉条，这个主食量还是挺足的呀。 里面加入适量的水，这个锅底里面放入隔热包，加入水，没过这个就可以。把这个再把这个放到这里面来，盖上盖子，等12分钟。那个说明书上说12分钟就可以了，我这边已经煮了快15分钟了。哇！ 这种藤椒的颜色整体发青，我给它搅拌一下，感觉还不错，味道挺好闻的，咕嘟咕嘟的感觉，真的跟火锅一样哈。先尝尝这味道怎么样啊？哇，麻！这个鸡丝有点太有意思了，还没分开。哇，这海鲜在里面非常麻，那种藤椒的，哇。 味道棒极了，是我喜欢吃的味道。土豆片，这是海螺肉，哇，好吃。 就喜欢吃这种麻麻辣辣的东西，对这种麻辣的东西完全没有抵抗力。金针菇，妈呀，比海鲜还好吃。这个汤也超好喝。 晚上不来过这个，怎么能入睡呢？哎，哎呀，吃夜宵怎么能忘记喝啤酒呢？来，走一个。继续。大八爪鱼的腿。 哇，椒椒麻麻的，好吃。哇，这个海鲜放到这里面，味道不错。八爪鱼的吃法真的多种多样，可以涮火锅，炸面条，包水饺、辣炒，Q Q 弹弹，脆脆香香。
一大盆也吃完了，汤都不舍得剩下。啊，汤太麻辣了。啊，行，最后跟大家再走一个啊。